是鼻塞，但它最大的亮点就是可以迅速缓解睡觉时的打鼾症状。不少民众都有打呼困扰，现在网络上有不少宣称治疗打呼功效的止鼾器，但真的有这么神吗？它或许可能有效，但是没有来都没有来过我们这边啊。网络上各式各样止鼾器有鼻塞式、头戴式，甚至还有舌套，种类相当多。部分业者还宣称有医疗功效，但食药署表示，真正合格的止鼾器其实只有3种。假设没有事先承达的话，它是属于医疗器材的部分。那原则上这个部分是会依照我们的药事法的规定，大概是20万到500万。经过食药署认证的止鼾器上头都会有食药署的证号，目前只有3种类型。第一种是用来治疗呼吸中止症的正压式呼吸器，几乎占了市面90%。另外2种是口入式，一种是像牙套一样套住牙齿，另一种则是放在口中，则会有微微电流。2种都是用来维持呼吸道的畅通，以防止打呼状况发生。是有原因性的，比如说它是鼻子过敏所造成的，那你要治疗的是鼻子过敏，而不是只是去解决那个打鼾的问题。医师建议，止鼾器这类医疗器材最好还是别乱买，还是要有医师处方，尤其得经过食药署认证，以免花了大钱还成为冤大头。记者杨世旭、谢云台北报道。